be in an athletic position. The force is because he's going faster. The forces are much greater. So then his muscles have to be holding him back. So obviously it's more interesting. キキョウスで好きな子にやるやつだよ。何それ。初めて聞いた。服部がやってた。つまりね。カズハにやってた。知らない。我觉得上午不能干嘛？不是，有时候我觉得人好像快失控了。上午，上午啊，对啊。那可是下午，我觉得好像回山多一点，有好多了。对啊，所以我想要跟你讲的就是，因为有时候就是速度太快的话，你可能等它慢下来，你觉得 OK 的话，你再继续做，就不用不用急着一定要一定要转弯或放轻松，在你前面就好。对，不要去刻意这样子念这样子，哦，这是不对的。下去了啊，花钱。对，哎呦，人家妈这里。放轻松就好，放轻松滑雪，好放轻松滑雪这样子。因为我们现在只是要调整那个风味。